Hello，大家。Hello 啊，Hello，好困啊！你好快，晚上好啊。遇到困难睡大觉，按道理来，还卡呀？服了，我用了流量，太响，好想睡觉啊。今天这么好看，真的假的？可能是角度问题。真的假的？就是说以前不好看。其实我美颜真的没有开什么呀，也就瘦脸开了个20，大眼开了个20。没怎么开，可能是我美颜的问题吧。可能是我美颜，我关了美颜就不长这样。这是我不要下巴特效，这是我要下巴特效。这是好像没什么区别，这是不要，这要，这不要，这要，不要，这要，没什么区别。不用这么实诚，大家都比较喜欢姐的，真的假的？我想睡觉，今天巨好看，没见过的好看，真的假的？但是我今天没穿私服呀，眼睛快睁不开了，没有，真的开。我要唱歌，给大家唱个歌歌。我在生日的时候，如果能按照我的策划进行，那么就是一个，咱们就是说是一个很浪漫的。是一个很浪漫的，是一个很浪漫的活动，但是咱们就是不保证它能如愿以偿，按照我的策划去进行。很累了，真的假的？卡比独守空房，老板在哪儿？谢谢小雪花的荧光棒。有什么策划？不告诉你们，等生日的时候揭晓吧。期待。回家了，马上下高铁。啊，回家了，板板回家了。板板回，你什么意思啊？板板是回他的自己真正的家了吗？这么抽象，为什么我都不知道啊？啊，真的假的？他没跟我说，不爱我了是吧？懂了。那没事儿，我今晚上睡个好觉。找我的小宝贝连个麦呢。Hello，Hello 宝，嗨。在生活中心吗？对的。哦，我好想你啊！今天都没有跟你打，今天没有跟你 say goodbye 就走了。对，好可惜，特别特别可惜，就这么快就想我了，你超爱。刚刚是不是地震了呀？我看到那个地震局说的，他说上海。没感觉，我以为是车颠了呢。哦，原来不是地震，是我看到你心头一震。刚刚我去买了一瓶那个酱油，然后不小心打到了，怎么拖都拖不掉，你知道为什么吗？
好烦呀，就是地上全是油。就 I love 油是吗？啊，我也 I love you too。不是，怎么有人比我还油？我有点不服气了。真的假的？期待你能油到我。嗯，你此行有何目的？就为了油一下我？嗯，想你了呗。哦，还以为你要跟我求婚呢。啊、我准备答应了，还以为你要跟我求婚呢。了吗？啊？我们不是订婚了吗？哦哦，对啊，就是可以说出来的吗？我以为我们要保密呢。啊，我尺度很大的。啊，我还以为要保密呢，你不早说可以公开。啊，真的吗？哦，没有订婚，我们没有订婚，我们是参加别人的婚礼，我们是伴娘。嗯，对，就先别说吧，这个事情晚点说，对，晚点公开。哎，你们不知道的，你们不知道的。好可爱，好可爱。什么可爱？我说你的猫耳朵。送你一个，我有个白的。真的吗？嗯，可以吗？可以。你超爱。卡比威，我哪里威了？好爱，好爱。爱什么？继续，嗯，继续。你知道为什么？你知道撒哈拉沙漠为什么只有黑夜没有白天吗？撒拉黑哟。被尬到了比个心。哦，但是你这些梗都挺潮的，没怎么听过，有点像真的。再一个，再一个，嗯、想想，完全，还有什么、啊？快打一下我，打在我公屏上。你是拉？你是拉？啊？什么？尬到了，那这是我们应援会的一个周边，一个周边，一个歌。你上次跟我说过的。对对对对，我怕你那个有点太当真，就是真的说出点什么。不用啊，不会，哎，我尺度很小的。哦，你刚刚不是说尺度很大吗？那现在尺度突然就变小了。哦，那订婚那个事就还是先不说吧。好。嗯，但你直接结婚了。哎，谢谢单纯直女尤可盈的荧光海。笑了。那我是很单纯的直女，你别骗我，因为我怕我被你骗过去了。不会，我也是很单纯的直女，我们都是直女。对啊，谢谢香菇是真猫送的荧光海。这干嘛呢？嗯，对，我们是 JJL， 就都很单纯。棒棒。等一下，我想想。等一下，我还有一句，就是那个，你可以笑一下吗？哎呀，好甜呀！因为我的咖啡忘加糖了。太明目张胆了，什么明目张胆？谢谢全世界最帅的荧光棒。我从哪？就，我从尤可盈那儿学来的。我可平时可不这样。啊，对，他不这，他好可爱，他可老实了。他说话太可爱了。他说话，我平时可不这样，好可爱。你们听像不像蜡笔小新？好可爱。点一根抽，先抽一根。你要吗？给你点一根。啊，我不吃，我吃薯条啊。我给你点一根，好 ，OK。嗯，反正啊，你明天要去旅游了，那你先播吧。我们那你会等我等到我回来吗？我会啊，我会肯定会等你回来呀、啊。那回来我们去干嘛呢？回来我们到时候想干嘛就干嘛，我们到时候约吧。好的，那回来见。哦，你好好的去玩吧，好好放松一下。什么？回来参加最佳拍档？你好好玩哦，到时候。哦，好的。你最近也玩得开心。好，我们最近休息一下，拜拜。好多好多，拜拜。拜拜。拜拜。真的假的？
今天吃了一碗面，想见你一面。你从哪儿学来的？我从你们这儿学来的。谢谢想做游客赢得志的荧光海，谢谢奇拐的荧光海，谢谢有点小烦的蹦迪。老烟民都直接嚼烟叶，真的假的？到时候撕的。讲给我什么土味情话？讲给我啊！真的是说些什么话呢？哎呀，明天好好休息一天。我觉得尤品长得真好看，我很喜欢。他是我很喜欢的那种长相。喜欢你。谢谢小雪花的荧光棒，谢谢酸菜鱼的奶茶。所以为什么挺舌头？对面一直在打问号，什么意思？什么问号？什么意思啊？完了，他们被我变态到了，怎么办？在线求一个解答方案，怎么让别人觉得我不是变态？好困，我经典躺着，我躺了。随意，家人们随意，反正我先躺了。反正我先躺了。一晚上拿下前辈了，真的假的？哎呦，猫头鹰说话好可爱，猫头鹰说话好可爱。我今天电过了猫头鹰，你太可爱了。我今天很变态吗，宝宝？很困，我现在很油腻，就是那种油腻、油腻、油腻、油腻的人，然后睡醒，我没睡醒呢，宝宝，今天有点困。我想到了海报，怎么办？救命！气泡音是吧？今天电过你们都骗，真的吗？你不是也见过我吗，浩哥？你不是见过我真人吗？啊？你不是见过我吗？嗯，真的辛苦你了，感觉你好辛苦。谢谢丸子的荧光棒。宝宝，明年我一定要去见你。好，明年我等你。想听猫头鹰说话，羡慕电我，没你可爱。谢谢香，哎，我躺卡比怀里，好吓人啊，你们。谢谢丸子的荧光棒，谢谢酸菜鱼的荧光海，演我烦你，我现在看着你就烦，他真的很烦，他每次，唉，算了，我现在很伤心，算了，现在100万都买不回来我被商顾伤害的心。好纠结，好像那个造型姐姐说，她说再过5场之后可以每一场都换造型，每一场都换造型，还不好抽象，每一场都换，那确实很多造型可以换，我甚至可以把头发剃了。猫头鹰一定要来看线下，堪比真人什么样？你几米几米好？屏幕好看100倍，真的假的？上一次见卡比仿佛是上个世纪了。你来了，秋刀鱼，欢迎你。你看，你看，你又来又来。为什么奖励香菇？谢谢宝宝们，好啊，支持秃头比，期待寸头。剃了第二天就后悔。展演不算。
对呀、啊，我已经一个月没有见到这个香菇了，都搞忘它长什么样了。骗你的，它跟它头像长得一模一样，它就是一只香菇，它就是一只猫。CKG 多少场了？应该快了，就是说，终于不用顶着那个双马尾在那儿跳来跳去了。今天好尴尬，今天吃饭那个。叶总问我是谁，然后我旁边的姐姐说杨天林，然后他查无此人，好尬。把头发剃了，你以后就只能做一个发型了。你细想，我把头发剃了以后，我就戴假发啊。我很愿意跟我头像长得一样，真的吗？你想变成女孩子？成都真就乐，19号在成都，卡比是14场了，14场我还有6场。假发吗？笑死我了。啊，这好尬！丸子，你把我尬到了。假发飞了，我连那个，真的吗？超级温柔，谢谢。谁都记不住，就是叶总可能有点脸盲，我感觉是不是？新人神器第六名，啊！我好尴尬，我要这么选，我第二天直接退团是得了。我真的好尬，我真的很会，我社会恐慌分子。星子卡比是什么啊？算了，我不敢，我就默默的搁那儿这样，我默默的搁那儿这样，我在后面这样。哈哈哈！我在那疯狂假笑，有没有懂的？懂得扣一。我感觉笑出了我此生最灿烂的笑容，我的牙露了好多。我这个笑容。那 你们不要尬我服了。尴尬的就是他了，职业假笑。我不是牙医，讨厌！不要干我牙齿，我要生气了，拿出去杀了，拖出去把这个乌龟斩了。我想到我的牙齿我就生气，别说了，我又要多哭，起码3个月，我一直没去那个，没去医院，然后它又掉了，我真的服了呀！为什么小狗转转没在直播间？它在干嘛？我拷打它。哦，它在飞机上面，对不起。把龟龟给炖了。我不吃龟龟，龟龟好难吃，谁吃乌龟呀？除了森林里面的野人。房间密码，哎，你的名字怎么是我现在的状态呀？熬夜快猝死了，我现在就是快猝死了。别尬我，猫头鹰，我这牙我。难评，我只能说，啊，难评啊，难评。
我怎么会流落荒岛啊？讨厌，我又不会跟你去漂流。讨厌。戴上透明的真爽，谢谢老杨的玫瑰花，很可爱的牙齿。猫头鹰真的很爱，比你们爱你。哼。鳄龟肉挺多的，真的假的？我真的要睡了，我还要猝死了，真的。我要转推了，好，你转，你早就不知道你是什么成分了。开玩笑的，知道你很爱我了，只想拷打一下你。哎呦，天宇，我想你了，我连不睡了很久，但是还是没睡，我现在一定要死了。我房间的密码有没有懂的人给他透露一下？但是我房间的密码都透露出去了，我那个房间有什么用啊？我现在想，我那房间本来就是一个。不理解我现在想什么，不懂。我知道浩哥是新粉，浩哥真的辛苦了。今天知道了你的处境之后，我真的想，我想哭，我觉得好想哭。希望我能给你带来快乐，希望，不会给你带来压力吧。脸红的表情，下课铃声像某种约定，一直延续，期待你回应。上课铃响，不会，好丢人。自己，谢谢网线的玫瑰花。以前认，以前叫天宇。天宇，你前任来爆料你了。哇，好浪漫啊，这首歌。这首歌好浪漫啊。这首歌怎么这么像那种初高中时期暗恋一个人，然后就想去表白的那种感觉。就是每天都想期待下课，因为下课了就可以多看他一眼，上课了又得上课了，然后上课就在那写些日记，偷瞄你的身影，然后下课就想找你去告白，好，真是很充实的，只能说很充实的学校生活呢，好充实啊，真让人羡慕。掉全错我是没想到的，真的假的？懂词大词，谢谢网线的玫瑰花。被抓包了，好听。哪里马上复合啊啊！抱，马上抱，他是男孩，还有男孩，你们马上去，快快！谢谢酸菜鱼的奶茶。是的，是的，你应该去清算老板，他已经不爱我了。没事儿，我们大难临头各自飞。笑死了。下课铃声确实好听，
是啊 ，stop， 经过岁月的洗礼，我现在开弯了。你开弯了，但是天宇也是女孩子啊，挺好的。上课下课都偷瞄捏，啊？你上课，我能理解你老师不在，你老师在吗？老师在，你偷瞄就你就偷瞄，你就比如说你喜欢的人在那个前面，你就这样。他好像看到我了，然后就开始不上不上不听课了。但你下课了你也偷瞄是什么意思啊？你下课你也偷瞄，上课也偷瞄，你每天都搁那偷瞄是吧？眼睛以后是这么长的，好离谱。同桌没关系，喜欢校园浪漫，我觉得校园浪漫很浪漫，我也想跟你充实一下。什么鬼？下课铃声，哎，怎么我一直在跳弹幕啊？我都看不到你们说什么。谢谢小鱼仔的荧光棒。下课铃声是 love song 旋律，这种感觉很动听。什么谁弯了？是小潘弯了。我的性别在粉丝里已经沉迷了，真有人叫我姐姐的。你本来就是姐姐，你美女姐姐呢？我是帅哥，天宇姐姐、耗子姐姐、猫头鹰哥哥啊，猫头鹰姐姐，对不起，香菇哥哥、小鱼仔姐姐。龟龟姐姐、丸子姐姐，下课不是故意路过然后弄掉橡皮擦捡起来给他吗？到底是谁呀、啊、我的天。你们不会以前暗恋什么什么女生真搞这一套吧？好吓人。以前我初中算了不说了。天宇，我每次看到这个天宇这个字我都能我都想起来那时候的尴尬。天宇你得改名了，我感觉他笑死我了。你们俩纯爱大好。高中班里只有我一个人有女同桌，天天偷瞄。你们班是什么男子高中吗？只有你一个人有女同桌，好羡慕。你们班男生肯定好羡慕你纯爱啊、哦！早上很早到学校，往那抽屉里放铁饮料。香菇你真香菇你有几把刷子？你从小就是 T 了，从小就是铁 T 了是吧？真的有几把刷子，我发现你真是乐死我了。哎呦，要是我早点学卡比说情话，我早脱单了。真的假的？你现在学还不晚。一整个就是很纯爱。你们的校园生活好充实，我也很充实啊。我高中校园生活，我6点钟，我寝室都没开灯，我一个人起来去教室，我去教室开门，然后去教室背政治和历史，晚上最后一个走。好充实啊，每天都好充实呢啊，这是过得特别的充实呢。永远都是最后一排，真的假的？文科班全班女生怎么办？真的全班女生吗？我也是文科生啊，但是不是全班女生。是不是全部都是女生？我对校园生活一直都很尴尬。为什么？初中有个男生每天给我送好吃的，人特别好。你是女孩子吗？你是女孩子吗？还是男孩子？不知道怎么安排的，反正只有我有。我的，因为我黑历史太多了，真的吗？托同学给他送他。哇，真的？汉堡，我想听你的爱情故事。然后不上晚自习，因为他到操场一个人一个人就听着。哇，你们好浪漫，为什么我没有经历过？没有，以前追我的人贼搞笑，他每天的乐趣就是在我上厕所的时候来门口堵我，只会弄掉别人橡皮擦的。和你们这些高段位聊过来，卷王长短，好爱学习，我怎么不信？我高一的时候在玩，我
我高一的时候沉迷于崩坏三，你基本上能发现我是班上那个每天都在打游戏的那种人，每天都拿手机在那后面打游戏。然后高二高三的时候我才发现学习很重要，然后开始在那学习。纯情男孩，我根本不敢和女生讲话。200女生，5个男生，我的天啊！浩子，浩哥，你好幸福，听你的声音就能看得出来你是一个大帅哥，肯定追你的人很多，你生活过得可滋润了。个子高只能坐最后一排啊、哦！你确实高啊，姨啊，你像黑皮体育生。我是女孩子啊、哦，秋刀鱼是女孩子。晚安，河王。睡醒玩手机，给手机玩没电，一边充电一边玩手机。卡比高中应该90%的女生都暗恋你，为什么是女生暗恋我呀？我服了。我当时又不 T， 我当时啊还挺 T 的。怎么说呢？我当时确实去，哎，怎么说我？哎，我好像很怪。我当时头发就是跟你们说过嘛，就是这种头发。但是我当时不化妆啊，我又不化妆，我又不会化妆，整个人都不好看。高中认识很多女生，现在大学班科里50个人就2个女生服了，真的吗？老杨很非常的后悔，我看出来了，你非常的后悔，珍惜吧，你就。经典，你们在操场都发生过什么事吗？我只记得。然后去老师的办公室拿他们班卷子，叫他们班上发。香菇，你真的，我哭死！你到底小时候，你真的在？哇，这就是学霸吗？我的天！工科之痛，崩三。毕业来了四霸，别说了，别说了。放学为了跟他一起走，跑遍整个车去找他。这个游戏实在太甜了，每次都给我整哭。真的吗？每天玩崩坏三也不失为一种充实。艺术班不要太方便。卡比后宫都开到上海了，那时候会缺你说什么呢？我们校长要找我们剪短发，能不能带我们去暗杀校长？剪短发挺好看的，我觉得可以尝试一下。但确实有些，就是这个东西应该是自己自由，不能说什么你学校要求就剪。我觉得好逼愧啊！有这种学校的要求，好逼愧。好那种，好，感觉好。一点都不自由，在这种学校里面。几天不见我了，真的假的？等一下，操场，哎，操场不嫌蚊子多吗？卡比延迟5分钟，真的有5分钟吗？这么夸张？晚上和女朋友在操场被教导主任抓过。你们好浪漫！我小学3、4年级的时候，逼问一个男生喜不喜欢我，好溜啊，秋刀鱼！放学骑自行车送他回家，跑路20分钟。没有谈过校园恋爱的根本不懂，你们是在读书还是玩现实中的？哎呀，你好懂啊，丸子，你没少玩，我发现。我来做，我朋友就做这个的，笑死。好浪漫呀，怎么今天这么浪漫？但是我真的好困，我浪漫不了一点儿，我现在整个人都很困。我听你们说吧，你们说你们的浪漫故事，然后让我来听听你们有多浪漫。言辞。
初中我在骂你的美女，他贴吧要我穿我去。笑死！你套路到曾家了吗？曾家前辈好像现在不在上海了，本来想跟他一起出去吃饭的，没事等他之后回来了再约。老师，卡比，看看我，看你了，看到你了，梦到失忆在我家。小学被男生表白吓得我直接告老师，哎呦喂！那如果被女生表白呢？直接答应是吧？高中一个月得换一个，换一个什么？换一个女朋友，这么吓人！你生活我的梦。我在漫展被前任删了，好惨，听着我的校长。孤儿乐园是什么？初中帮，我想听那种比较浪漫的歌。初中帮喜欢的女生送红喜红领巾算浪漫吗？哦，挺浪漫的，挺浪漫的。好，你好爱啊，玩你从小就是暖男呢。高中时候被堵厕所要 QQ， 真的假的？卡比套路到认认了吗？套路到了，套路到了，我真诚到了，老师。正宗挺离谱，那会儿都不化妆。你是帅哥，你爱新觉罗卡比，你太狠了，太恶毒了。每次都抢着打扫，因为我遇他。啊！你们好浪漫呀、啊！你为什么这么浪漫、啊？你们让我酸了，我服了。我现在酸了。你们怎么和别人都那么甜蜜？我还以为你们只舔我呢。啊，运动会是真的，我懂。我可太就觉得运动会是好东西。沉醉在卡比的美貌，我要下播了，30我就下播。你们有没有从高中喜欢的人现在可能还就是在一起或者是什么还联系？感觉好浪漫呀，这种没经历过。太老实了。啊、来跟你们 emo 一下，你们随便 emo。 有味道的风景，不是操场传来蝉的声音。这声音哑了，不唱好听。一直在联系啊，真的，好浪漫呀、啊！你们都好浪漫，太老实。每年都有拔河，真的吗？初中暗恋的女神现在还联系，但是已经高攀不起了。不要这么想自己，没有什么高攀不起的，从来都我觉得都没有配不配的，就是看合不合适了，爱不爱了吧。没有在一起，但还是朋友，哈哈，和平分手。见不到卡比，生无可恋。一个一个搞纯爱是吗？对呀、啊，纯爱战士不好吗？不相信爱情，哈哈哈。
表白就是唱彩虹。你唱彩虹表白呀、啊？5.6，很高的音哦。真不好意思给他发消息，话题越来越少。哎，清华学医6，我真的6，莎莎姐吗？是他的聊天记录还停在1月，更不敢打扰他。啊，我要哭了！再来个卡比尼，真的吗？谢谢。老板不在，那你一个人睡吗？对呀、啊。我早点睡了，不然我今天要真的猝死了，我就没有人给我喊120，我得自己起来喊，好累。应该愿意跟你睡的成员能排几条街，真的假的？那样清晰说过够的我相信，说好要一起旅行，是你如今唯一坚持的任性，是新粉，哎呦，我都不相信。而我已经分不清，你是友情，还是错过的爱情。今天的情话甜吗？甜，这个 BGM 哭了，别哭啊！谢谢 AB 的奶茶，前前前女友，前前女友已经结婚了，孩子都4岁了，这么吓人！你什么时候结婚呀？什么时候带孩子来看《以爱之名》你不要把我。等一下，我最后播一首歌我就睡觉，我这首歌很适合最后当结尾，来一首圆游会。谢谢 AB 的奶茶，谢谢大家的奶茶。浩哥，我信你，我信你是那个，我信你是新粉啦。你要开心哦，因为你离我好远好远，好难见到你一面。我100米8秒，却追不上你离开的速度。别说了，要哭了。谢谢天宇的99个荧光棒，嘴角上扬。丸子，你真可爱，我不怕吃卡比说不转。走到房间密码我再说，说最后说一遍。我不怕啊，我只怕阳光照不到我身上。金曲见了宝，真的假的？你想听什么？我想唱河外的，可是没有。你顶着大太阳，只想为你撑伞。吸他遗忘，因为牢狱的纯游戏，我们开始交谈。气球在我手下，我牵着你下光，有话想对你讲，你眼睛却着忙。因为牢狱的，我多想要唱，也有被话题在播放，这个世界越好一起晃。好浪漫，全世界都去握手了吗？
田鼠，阳光照不到我。卡比宝宝，啵啵啵啵，谢谢老杨的荧光棒，加油加油，谢谢 XYX 荧光棒，我好久不见。女王殿下，谁懂啊？缘由会想用在婚礼上，真的吗？好浪漫，我来给你唱。我怕我 emo， 不要 emo， 天宇，我还想听你的校园话，直接翻牌给我说吧，我好奇。我悄悄出现你身旁，你慌乱的模样，我微笑安静欣赏。我盯着大太阳，只想为你撑伞。30分了，马上这首歌完了我就下了，要数了。我感觉我真的快数了。我一个大学军训都直接请假的人，请假的人再次把天天唱跳，然后熬大夜，感觉我要数了。想让你见我，哎呀，你这个名字看得我真的心胆战。熬夜快猝死了，小潘。别啊，我们都好好活着吧。我收了总选的座位图，等会发超话。啊哈，真的吗？好尬，我这个表情，全程这个表情。这个表情。好厉害。然后跟继续发呆。好，要么跟旁边的人讲话不是。我一直这个表情，我服了。晚安晚安。等我。就是状态好的时候我们再继续，我想听你们聊就是关于你们的校园生活。开一个校园生活专场可以吗？我想听你们聊，有点想看，烦了，目瞪狗呆，目瞪卡呆。晚安大家。我声音怎么成这个样子了？我今天被那个空调吹感冒了，虽然我有那个毯子，我声音真的好抽象啊，现在我声音真的好抽象啊，聊不动这话题。真的假的？那天宇那个时候打游戏，不愧是卡比。好多晚安。我只哎，十几年前，对呀，哦，你都十几年前了，我还是几年前，都是伤心事和尴尬事，哪有？都过去的事情了，一定能怎么是尴尬呢？不叫释怀呀，释怀。帅T晚安，我明年才上中学。浩哥，你真就跟你头像一样大是吧？幼儿园来看直播。浩哥你好，你好，你好，你真的我哭死！你在上幼儿园还给我投票呢。以后慢慢讲，因为纸短情长，应该是纸短情长。说来话长，来日方长，纸短情长。好长好长，人生真长，长啊长，是谁的晚？好晚安啊！明天我再回你们的翻牌。我是今天有点，怎么说呢？快数了，我先去数了。好晚安晚安，释怀不了，太干，快去睡觉好。我还没发翻牌，晚安。看我的嘴巴可以是爱心。晚安。狠狠的给我拷打转转小狗为什么不在，他要是在飞机上的话当我没说好吧。拜拜家人们。哈哈。